哎，佳佳、小溪啊，你们在干什么？我们在这边洗碗啊。哎，这个我刚才捡到，是不是你们的？不对，就是。这个是干嘛用的？哎，这个是汤锅是吧？对。哎，汤锅在，哎，这个是，那就这个就电磁炉了。对呀。啊，那你一会儿给我煮点饭吧。好的。还有，哎，这个是，哎，这个能漏水吧？是吧？对呀。来，你试一下来。啊哈，洗，来，小溪给我洗一个葡萄吧。小溪给我洗一个葡萄。啊，那个是晾干这一个碗的，对吧？还有筷子。哎，那边还能漏水啊。对呀。哇，好神奇啊！这还有一个，哎，这个是杯子，还有这是垫板。洗完好了，谢谢小溪。那一会儿给我煮一个蔬菜汤好不好？好。小溪好不好？好。那碗呢？碗，哎，碗在这边，我拿一下。佳佳、小溪，这是不是你们的碗？那个碗拿着吧，去把它洗一洗。好的。小溪，来一会儿煮一个那个蔬菜汤给我。好的。好了，这个差不多已经煮好了。好了吗？给你打汤，你要吃什么？我要吃这个胡萝卜汤嘛。好的。啊，你给小溪弄一碗啊，给小溪盛一碗。好的。碗你洗一下啊。真的，我有必须得加点水。那就不是，那是洗碗水，小溪那不能喝。